感谢神，今天二月四号，我们来到马可福音的第七章。从这章经文的十四至二十三节里，要和大家分享的是，什么东西会污秽人？经文提到，耶稣又叫众人来对他们说：“从外面进入的不能污秽人，从里面出来的才会污秽人。”当耶稣离开众人进了屋子的时候，门徒就私下问耶稣这个比喻是什么意思。耶稣说：“你们还不明白吗？从外面进入的不是入人的心，而是入到他的肚腹，然后落在毛翅里，唯有从里面出来的就能污秽别人。因为从里面出来的有许多的恶念，这个恶念包括什么呢？包括贪婪、苟合、奸淫、凶杀，许多污秽的东西，包括骄傲、狂傲，还有嫉妒、诡诈，许许多多都从人内心发出来的，这些乃能污秽别人。”那么从这里我们就会看见，什么东西会污秽人呢？当时有一个背景，就是因为门徒吃饭的时候用熟手，就是没有洗手就这样吃饭，所以呢，法利赛人就定罪他们，就来控告他们，对耶稣说：“这一个你的门徒为何没有洗手就吃饭呢？没有遵守古人的遗传呢？”那么，当然，主耶稣在那边就以神的话教训他们，他们持守古人的遗传，就废弃了神的诫命。然后主耶稣在这里又进一步的用比喻向众人解释这个很要紧的事情，就是从外面进来的，你吃饭吃东西，你吃进来的东西不是入你的心，而是入你的肚腹，然后就落在茅厕里，落在厕所里面，不会去污秽别人。但是从里面出来的呢，那不是入人的肚腹，是入人的心呢，你从里面出来的，心里充满的，口里就说出来，你内心充满，口里说出来，而这个说出来的是在你内心充满什么。我举一个例子，里面出来的为何能够污秽人呢？就以经文这里所提到的苟合。什么叫苟合呢？就是不正当的这个婚姻关系，这个婚姻关系就婚外情啊，还有这一个总之不正当的性行为，这是苟合。还有这个奸淫呢，淫乱的污秽呢，这些东西呢都是会污秽别人的。你从里面内心发出的，比如说有的人他满口都是讲色情的笑话，色情的东西，他内心充满这些，他这些言语出来的时候会污秽别人啊，甚至有时会诱惑人去同样去犯罪啊，因为这些会进入人的内心啊，人听见就等于是污秽进入他的心。还有贪婪，贪婪就是贪心，当人里面满了贪心的时候，他和他的朋友和他其他所接触的人分享的时候，话一出来就充满了贪婪。比如啊，有人说：“哎，我现在炒股票，我买的股票一下子那一只股票我就赚了几倍啊，它是怎么暴涨？”那他把这个整天都是讲这些的时候呢，听到的人就会产生贪心了，入了他的心了，入了对方的心了，就会给误会了。那对于一个基督徒来说，有时候听到的时候就贪心起来，就以小博大，就要去投机，要去发大财，结果到最后什么都输掉了。甚至当人你沉溺在要发大财的时候，要短暂时间赚起大钱的时候，要有这种心态的时候，他就爱钱财，侍奉钱财，就不侍奉神了。所以人都爱世界爱富的心就不会在他里面了。所以我们会看见这个贪婪的话一出去，就会污秽人的心，就会诱惑人的心。同样的，有的人他内心是很容易嫉妒别人的，所以嫉妒呢，他内心充满嫉妒呢，他的言语一出来呢，
就很容易对于他所嫉妒的对象，无论是一同配搭服侍的啊，他的服侍蛮有果效，他内心就有醋意，内心就过不去，酸溜溜的，他就嫉妒了。有的是和同事之间啊，别人升职他没升职，他内心也过不去的。别人的环境好过他，他自己差一点，他内心过不去的。有的是亲友当中，总之当人里面有这种嫉妒的时候，就很容易和人相处，就会发出一些言语去刺激别人啊，去刺伤别人啊，去发出的言语呢去贬低别人啊，这是出于嫉妒。那这些言语出来的时候呢，就会伤害到人的心呢。又有的是诡诈，你知道诡诈呢，就是他表面好像是啊很好，他背后呢却是去毁谤别人，背后却是挑拨离间。结果呢，落在教会中的这种情形呢，就会你会看见呢，就有的他表面好像很热心，他私下带着嫉妒诡诈，结果去挑拨离间这个肢体之间、圣徒之间的关系。所以这些情形我们的防范，在我们所谓今天在工作的地方，所谓办公室政治，有的人就是诡诈，结果一口两舌，搞到哇，整个公司人群之间很多的纠纷。所以这些情形我们对基督徒都要去绝，我们内心里面所有的肉体的败坏，所有肉体的败坏都要去绝。骄傲、狂傲，骄傲、狂傲、夸口，内心若是骄傲、狂傲的人，他出口呢，啊，就炫耀啊、夸口啊，结果就伤害别人。这些骄傲的话出去会伤害别人呢，啊，所以，亲爱的弟兄姊妹，今天我们要留意的是什么东西能够污秽别人，能够伤害别人，能够影响别人，是在，不是你吃进去的东西。是在从里面发出来的。所以耶稣曾经说一句话，他说要先洁净你的心。耶稣对法利赛人说，假冒为善的人啊，先洁净你们的心，你们的心都洁净了，凡物对你们就洁净了。圣经也说，在洁净的人凡物都洁净，在污秽的人什么都不洁净，连新娘和天地都污秽了。所以今天我们因信基督耶稣主的宝血已经洗净我们了，但是我们都有亚当的肉体，我们就需要靠着圣灵主观经历十字架的致死。因为圣经说，凡属基督耶稣的人是已经把肉体连肉体的邪情私欲同钉在十字架上。所以什么时候当我们有嫉妒，当我们内心啊有这个无论是贪心，有这些内心骄傲的东西出来的时候，会污秽别人的东西出来的时候，我们就宣告，我已经与基督同定十字架，这个犯罪我死了，因为我明受尽归入基督耶稣里了，与主同死同埋葬同复活了。所以呢，我们要顺服圣灵，靠着圣灵致死肉体的邪情私欲，然后我们随时内心所充满的是用基督的话语把我们丰丰富富的存在我们心里，我们随时能够说造就人的好话。所以圣经说，污秽的言语一句都不可出口，只要随处说造就人的好话，叫听见的人得益处。言语可以造就人、建造人，言语也可以拆毁人。所以求主叫我们内心充满是主，若是你内心充满是主和主的话，你对主很有信心，你就能够鼓励别人对主有信心。若是你内心啊常常充满是不信，你就会吹不信的号筒，就会影响人信心消化如水，这责任很大。所以求主叫我们今天凭着信讨神喜悦，我们也能够内心所充满是主和主的话语，然后说造就人的话，叫别人得益处。